30分钟3个人吃完这4斤羊肉、1盆面、1盆菜加3瓶饮料即可免单。来口羊肉。大家好，我是腾飞。之前啊，有小伙伴跟我说，这家草原来了蒙古料理啊，他家有一个免费吃的活动，3个人吃完4斤羊肉就可以免费啊。然后我想，这1个人吃也是免费，3个人吃也是免费，然后就叫了2个上海的小伙伴来这家去免费吃一顿。那咱看看他家怎么样吧，走着。这是他家的小料台，上面还有一些水果小吃。这芝麻酱稍微的有点稀啊。正德正方清那边。这一份多少肉啊？一份。对。这是200克。200克啊。冰水。这一桌子还是十分壮观的啊。OK， 它这个锅也开了，咱们就准备开始计时吧，麻烦您啊。准备开始了。先计时。3、2、1，开始。啊，下肉。这冰煮羊好像直接就可以吃了哈。啊，你们都一下直接涮这么多吗？这羊肉粒儿还挺嫩，先捞出来点晾着。来口羊肉。不过他家这羊这个品质还不错，用标的是这个蒙古料理、内蒙料理，可能用的就是内蒙的羊。但他这个有一说一啊，这芝麻酱稍微的差点意思，在北方也就是个小火锅水平。这1个人免费吃也是免费吃是吧？3个人免费吃也是免费吃啊，所以就叫了2个小伙伴一起吃。边吃边聊，其乐融融的。哎，玉米先煮了吧？玉米煮的酒，干杯！有点像黑加仑味儿。你感觉有点像小时候吃的那种泡泡糖的味儿，你也觉得？第8部。对。什么时候吃完完全取决于什么时候煮熟。它这个可以1个人吃吗？可以。这种吃饭人少的感觉真差。你看看，去看的人多就服了。有热气。在上海这边吃的就不会像北方那种，东北那种都是半斤起卖的，100克、200克这样，小份是100克，大份是200克。大概卖你盛碗料去，刚过10分钟啊，肉都已经见底了。直接吞。没有，这个其实没多少，都慢慢吃的，真的没多少，因为它切的薄，肉很薄。对，那把这一点肉都弄干净吧。你点肉也下了吧。你是不怎么吃生的，是吧？生的什么呀？说三文鱼啊这种。能吃啊，吃的挺多的。因为我看你好像很少拍这种吃生食。贵呀，是不是？吃一顿日料够吃几顿火锅了。你们那边把这个菜叫什么？蒿子杆儿，茼蒿。不同的地方叫好像不一样，是吗？还有一个好听的名字叫皇帝菜。我感觉他这个挑战嘛，他把量再翻1倍，可能赚了30块。但是他这个主要是日常售卖，你再翻1倍的话，就是日常也卖不出去。他这个也就是为了卖这个券儿。又没酱了，盛一碗。
菜应该都差不多了，可以捞了，然后下面。其实还有这个汽水，主要是带气的。可以先把玉米，还差点火候，但是能吃了。还好吃这种面，不是那种手切面。如果手切面更稀缺。所以一个人吃可能这时间真来不及。我们一开始吃慢了，就是煮和晾，浪费时间。我先尝一口，我先帮你们尝一口，再稍微煮个半分钟。现在能吃了，火候差点。哎，行，那麻烦您啊，谢谢。下面还有好多肉啊。那就先各自吃着啊，一会儿谁吃完了帮忙把锅里的再捞一下啊，帮我捞一下，真挺热啊。还有3分半，不着急啊。你还可以比上次我们吃的时候那2哥们能吃。晚上还能吃一顿吗？来得及，还有1分半，1分40。时间应该差不多没了，没了吧？那就停了啊。那检查一下。检查一下。行，谢谢啊。OK， 这吃完了啊，然后是刚刚好，还剩了半分钟。主要难点还是在于一个煮的时间和一个晾凉时间啊，毕竟刚煮完菜汤确实不好下咽啊。然后它这个活动是持续到4月10号，我们现在已经是倒数第2天了，所以等视频发布的时候，可能这个活动就结束了啊。不过大家可以关注一下这家店，因为它3月份举办了一次，4月份又搞了一次啊，以后可能还会接着有。但是啊，确实建议3个人来，一个是气氛比较好啊，另一个就是确实有时候不是吃不完，是忙不过来啊，所以3个人能够稍微分担一些。一会儿咱正餐吃什么呀？啥？正餐吃什么？咱俩听了是吧？我可以啊，都行。啊，行，一会儿再找一家店。这个附近。那么好的，咱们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你的观看啊，关注我，看看咱们还能再免费吃些什么啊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